呀咪呢，我们又见面了，这里是小兔，欢迎来到阿维马克兔。上一集我们讲到，费尔德维为了顺利抹杀正信，便让芬等人充当诱饵，吸引魔王军的注意力，向圣墟发起了进攻。与此同时，虫魔族的军队也按费尔德维的计划开始侵略米利姆的领土。面对铺天盖地的虫群，米利姆率领四大天王向入侵者发起了反击，由卡利翁担任大将军，负责指挥军队，弗雷作为亲卫队队长，负责管理直属米利姆的小队，米德雷大神官带领武僧神官团在后方负责支援任务，刚刚加入的欧贝拉作为军师，负责制定作战方案，卡利翁麾下的飞兽骑士团由苏菲亚担任团长，法比欧担任副团长，原兽王战士团成员担任千夫长，率领着克雷曼军的残党以及兽王国的战士们，原战士团的千夫长共百余人，大军的总人数更是高达10万人，在卡利翁的指挥之下，定能成为无所畏惧的强大军队。弗雷指挥的米利姆亲卫队由露琪亚和克雷亚担任副官，以辅助弗雷的形式进行战斗。亲卫队的成员都是百里挑一的精英，加上弗雷心爱的师舅们，组成了高机动性的天空骑士团，以弗雷的亲信天翔众作为小队长，各自率领10到30人组成小队，其总人数高达3000多人。师舅虽然是 B 加级魔兽，但经过卡利翁的训练，强度有了很大的提升，再加上精英骑手的驾驭以及受弗雷觉醒的影响，平均水平位于 A 级上层，虽然只有3000多人，但作为米利姆的亲卫队，实力是毋庸置疑的。最后要介绍的是以米德雷为代表的后方支援军，指挥官是赫尔姆斯，由魔人、佣兵等组成的混合部队，主要负责建设施工和物资搬运，以及协助神官团进行救助活动。虽然作为辅助人员，战斗能力并不强悍，但其规模却足足有10万余人。这就是米利姆军团的全貌，总人数高达20万人的大军，战斗部队在前方冲锋陷阵，支援部队在后方负责防守，加上这次还有盟王派来的援军，由盖德带领的黄色军团与橙色军团，最初的任务是帮助米利姆建设城市，在发生紧急情况后立即加入了战斗。两支军团一共来了35000人，因为盖德的军团擅长防守，所以并没有前往前线战斗，而是在后方保护着大家。这次来的还有加比鲁率领的飞龙众，虽然只有100名成员，但全都是特 A 级的强者，以随机应变的形式加入了战斗。最后还有卡雷拉和耶斯普利，毫无疑问两人都是很可靠的战力，但即便如此，在虫魔王的大军面前还是显得有些人手不足，毕竟敌人的总数是这边的10倍以上，超过300万的虫群源源不断地向米利姆的领土涌来。最先出手的是卡雷拉，既然弗雷不让米利姆出招，那这份工作自然就落到了卡雷拉头上。米利姆和卡雷拉不知道什么时候起成为一起到处搞破坏的好朋友，对他们俩来说，破坏力就代表了自身的实力，两个人在一起给其他人添了不少麻烦，但只要自己玩得开心，他们才不会在意别人的看法。卡雷拉朝着虫群使出了终末崩缩消灭波，第一击就是自己的最强魔法，凭借这一击，200万只虫子瞬间灰飞烟灭，10倍的人数差距也缩小到了4倍，这使得米利姆军士气大振。就在大家以为战况好转的时候，弗雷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只见卡雷拉的魔法被人吸入异界，作为12重将的比利奥特貌似可以控制魔法的流向，但现在并没有时间惊讶，卡雷拉叫上盖德一起全力展开防御结界，耶斯普利也没闲着，用剑士者一边观察结界，一边开始了强化结界的工作。与此同时，天空出现了异样的扭曲，并裂开了一道缝隙，从裂缝中出来的毫无疑问是卡雷拉的魔法，敌人将卡雷拉的魔法导向异界，再从异界将魔法送了回来。看到这般景象，米利姆也加入了强化结界的队伍，现在只能靠盖德他们努力支撑结界，扛下这一击了。大家咽了咽口水，做好了应对冲击的准备，魔法触及结界的一瞬间发出了剧烈的闪光，天地都为之颤抖，被触及到的街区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光芒渐渐收束，周遭也变得平静下来。剧烈的震荡结束后，卡雷拉缓了一口气，庆幸不是米利姆的魔法，如果是龙心暴炎霸的话，结界可就不一定能撑住了。米利姆的魔法虽然结构复杂，但敌人作为空间支配的达人，只要是指向性魔法，大概结局都是一样的，好在没有出现任何的人员伤亡，而且还大幅削减了敌方的战力。唯一遗憾的是，接下来的战斗很可能不能使用魔法了，能做的只有正面对抗。敌人的将领有8人，米利姆这边也有8人，以1对1的方式刚好匹配。卡雷拉选择的对手是虫将首席的塞斯，
米利姆看见塞斯被人抢走，急忙想给自己也找个厉害的对手，却被弗雷和卡利翁阻止，在没有看见虫魔王之前还不能让米利姆轻易上场，因此米利姆的任务就成了静观其变，在大家需要救援的时候前往帮助。安排好米利姆的任务后，弗雷便盯上了金龟子的渡轮，看着打头阵的卡雷拉和弗雷，大家都开始行动了起来，各自选择了自己的对手，并飞出城堡杀入敌阵，留下来的只剩米利姆、欧贝拉以及耶斯普利三人。耶斯普利这次可不是偷懒，而是知道自己实力不济，直接参战很有可能会拖大家后腿，所以打算先观察下战况，然后再以辅助的形式加入战斗。这次的敌人可都不容小觑，尤其是卡雷拉的对手塞斯，听说是个能匹敌萨拉里奥的强者。打头阵的卡雷拉碾压一路敌人，来到了塞斯的面前，掏出黄金枪对着悠哉的塞斯直接开了一枪，却被塞斯轻松躲过，即使是近距离的音速子弹对塞斯来说只不过是小儿科。卡雷拉见状，将手中的枪化为黄金军刀和塞斯打了起来。与卡雷拉一起出发的弗雷带着米利姆亲卫队向敌人发起了进攻，毕竟以米利姆的实力来说根本就不需要护卫，更何况现在欧贝拉还在他身边。就这样，弗雷一路冲刺来到了渡轮的面前，渡轮的外壳发出金属般的光泽，身高更是接近两米，背后长着蜻蜓的翅膀，轻松躲过了弗雷的攻击。渡轮凭借自己的复眼，弗雷的攻击在他的眼里就像慢动作，因此他能轻松预判弗雷的攻击，即使弗雷的速度比他快，但攻击却很难命中他。渡轮并没有什么特别的全能，其力量来源于坚硬的外骨骼，复眼带来的攻击预判，还有组成他拳头的特殊物质，那是一种叫生体异刚的物质，拥有接近神话级的强度，集反应速度、攻击力、防御力于一身的渡轮，虽然存在值低于弗雷，但在战斗中却能处于上风。而渡轮最大的失误就是挑衅了弗雷，甚至说自己比弗雷还要快，就是这简单的一句话彻底激怒了弗雷。弗雷平时虽然温和，但是也有自己的底线，惹怒弗雷的渡轮将用自己的身体来体会这件事的严重性。在弗雷之后出发的加比鲁用吐息一路消灭敌人，跟在加比鲁身后的除了飞龙众，当然也少不了弥奇那三人。虽然看到弗雷陷入苦战，但他并没有选择去助阵，一方面是因为相信弗雷的实力，另一方面是因为加比鲁知道如果自己去助阵的话，弗雷很有可能会不高兴。而且比起弗雷还有个更让加比鲁在意的人，一个气息与阿比特极其相似但却更加凶恶的家伙，对方明显比阿比特更强。加比鲁的存在值虽然高于阿比特，但每次与阿比特的对战都会陷入苦战。本能告诉加比鲁，名为比特霍普的蝗虫型魔将是个不好惹的敌人，自己手里不但握着部下的命，而且蒙王还吩咐过绝对不能死，受重伤的话还会被苍华讨厌，所以加比鲁并不想冒这个险重新寻找起合适的对手。但是这里可是战场，不是所有事都能称心如意。比特霍普瞬间拉近与加比鲁的距离，在加比鲁察觉到的刹那狠狠地给了加比鲁一脚，好在加比鲁平时习惯了阿比特的速度，用接近神话级的水握枪挡下了这一击。比特霍普和渡轮一样，手脚的外骨骼是生体一刚，头部和身体的关键部分也都变成了生体一刚，因为苗条的身材，飞行速度也在渡轮之上，防御力虽然和渡轮差不多，但攻击能力明显强于渡轮，战斗能力极其强悍，就连存在值也高于加比鲁。弗雷的话有可能还能应付，但对加比鲁来说就没什么把握了，但现在即使想逃也逃不掉，取得胜利是活下去的唯一方法。加比鲁下定决心向比特霍普发起了攻击，与此同时卡利翁正一边奔跑一边与蜘蛛魔人阿巴尔特过招，带有神性的卡利翁可不是一般的强，如果是没有任何顾虑的单挑，那么用兽王闪光吼就能瞬杀对手，但是卡利翁并没有选择这样做，这里到处都是敌人，不能轻易地暴露了自己的必杀技，而且战场和迷宫不同，如果死了一切就都结束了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存活下去，因此保存体力也是很重要的。阿巴尔特虽然和其他虫将一样都是为了战斗而生的特化能力，但是这对卡利翁来说也是一样的，而且阿巴尔特的存在值才是卡利翁的一半，这场战斗明显对卡利翁有利，只要卡利翁愿意随时都能结束战斗。而米德雷碰到的是浑身沾满毒液的毒蝎魔人萨利尔，生体一刚的坚硬外骨骼加上致死的猛毒，一般的战士根本没辙，但对米德雷来说这些并不是问题，原因很简单，因为米德雷很强，虽然看起来是个人类，但本质是和加比鲁一样的真龙人族，虽然平时用气斗法隐藏实力，
但单论存在值就有加比鲁的两倍，平时还能充当米利姆的玩伴，可想而知其实力绝对不一般。米德雷一个顺动法来到了萨利尔的面前，朝着萨利尔的大脸直接来了一拳。虽然会受到剧毒侵蚀，但米德雷并不在意这些，现在最主要的是解决敌人。米德雷决定不再隐藏，发挥自己真正的实力。位于前线的盖德，其任务是和部下们守好战线，不让任何敌人突破防线。而在他们面前的敌军虽然长得各不相同，但是明显能感觉到越接近人形的实力也越强。好在人形的敌人并不多，盖德环视着敌军，将视线聚焦在一个敌人身上，那人坐在身长超过30米的巨大百足之上，从他那压倒性的存在感来看，毫无疑问是虫将的一员。盖德没有任何犹豫，一步一步向他走去。一直观战的耶斯普利此时也拿起来自己的刀，向米利姆说了一声后，便朝着卡雷拉所在的方向跑去。赛斯的战斗力十分骇人，加上比利奥特的妨碍，卡雷拉无法使用擅长的魔法，陷入了一味的防守。即使耶斯普利知道自己不强，但在这种情况下也不能坐视不理了。加上自己偷偷学习的魔法剑，即使不能使用魔法，肯定也能起到一定的帮助。现在留守的人员只剩米利姆和欧贝拉两人，两人能感觉到一股强大的气息正渐渐覆盖整个战场。毫无疑问，这是虫魔王塞拉努斯的气息，在场能够与他匹敌的只有米利姆一人。可以的话，欧贝拉并不希望米利姆上场，但无奈的是以自己的实力并不能够与虫魔王匹敌。为了尽可能减少米利姆的负担，欧贝拉想要在虫魔王达到之前尽可能的减少敌方的虫将。映入欧贝拉眼帘的是螳螂形态的魔人迪斯伯恩，欧贝拉打算尽快收拾掉他，然后去支援其他人。显然这并不是一件简单的事，但欧贝拉却信心满满，现在的战斗和以往的都不一样，自己不再是出于使命去战斗。欧贝拉找到了值得自己奉献的主人，在米利姆的祝福下，他毅然决然向战场走去，战况也变得愈发激烈。本期内容到这就结束了，欢迎大家留言、点赞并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